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乐说八卦，和小乐一起快乐吃瓜。都说娱乐圈是个拼情商的地方，会说话的明星吃得开，然而就有这么一批人说起来话口无遮拦，该说的说，不该说的也说。他们常常因为在公开场合下口无遮拦的说话而被人吐槽。张国荣。众所周知，港星一向口场，言谈大胆。但是要论最大胆也最放得开的，还得是张国荣。节目里的他侃侃而谈，自曝的信息量巨大，大聊初恋以及回忆自己的处男之身是如何失去的，用银心四起来形容自己。现在哪个明星敢这么说话啊？还曝光了金曲奖的内幕，金曲奖这种活动没有可能是现场才知道的。张国荣在节目上是真的很能说，也很敢说。他之前参加陶晶莹的节目，陶晶莹对他说，我穿性感一点，然后下一次演唱会的时候坐你大腿上，像舒淇那样，借此影射舒淇此前在张国荣演唱会坐他大腿。张国荣对陶晶莹翻了个白眼，并且上下打量她的身材后对她说，那你要先好好练一练，人家舒淇身材比你好棒多了。吴君如。多年来港圈性格直爽的艺人不在少数，吴君如就是典型的口无遮拦，什么话都敢讲。一次采访中 ，TVB 大姐大郑玉玲问吴君如，没邀请她进自己的闺蜜圈会不会生气？这个问题有些犀利，一旁的男嘉宾赶紧替吴君如解围，说她大嘴巴不适合进八卦群，肯定把秘密都说出去了。没想到吴君如压根没接对方递过来的台阶，直接表示请了我也不进，因为我讨厌你们那个群的某些人。郑玉玲的朋友赶紧插话，你要学会包容宽恕，否则会没朋友的。吴君如坦率承认，对呀，我在这一行就是没朋友啊，简直帅爆。吴君如调侃同行时也是张口就来，当众调侃刘德华51岁高龄还能让老婆怀孕，简直是老当益壮，搞得见惯大场面的天王也尴尬不已。吐槽陈妍希镜头前穿着保守，私下出门露很多 ，T 恤都是紧身的，身材 size 也能一目了然。此言一出，直接颠覆了陈妍希的清纯校花形象。吴君如恨起来连自己的料都爆，说生日当天请了所有喜欢的帅哥来亲啊脱衣服啊，然后老公陈可辛还不开心了。姐，这话是能说给我们听的吗？袁立，如今的袁立嫁给一个诗人后，已经淡出娱乐圈，将精力放在公益事业上。大家对她的口碑呈两极分化的状态，喜欢她的人觉得她是个率真敢言的人，讨厌她的人认为她做事疯癫，胡言乱语，不讲道理。袁立成名很早，除了参演过大家熟知的《永不瞑目》《铁齿铜牙纪晓岚》等影视作品外，让袁立成为焦点人物的，还有盛传一时的被邓婕长乖事件。此后，袁立的口碑就开始走起两极分化的道路。他也在口无遮拦的道路上一去不回头。和斯琴高娃一起接受采访时，袁立突然爆料称，斯琴高娃老师脸上最近刚打了针。不顾斯琴高娃的一脸不可置信，袁立又问道，这事能说吧？这就有点茶言茶语那味了。对于宿敌李冰冰，袁立从来不讲口德，还不指名道姓的内涵过某女星做过的荒唐事。有网友推测，袁立是在说爱去泰国拜佛的吴佩慈，也有人断定袁立是在说和大师王林关系很好的李冰冰。不管是在说谁，袁立作为一个知名演员，在社交平台发布的这样的内容确实有点过了。参加《演员的诞生》想翻红，结果因为疯疯癫癫的表演和行为被评委宋丹丹打断，引起观众的讨论。事后袁立又开撕节目组，称自己被节目组恶意剪辑，还爆料节目组内定了禁忌人员，有黑幕。有没有黑幕不知道，但袁立在台上的表演确实不像一个老演员的水平。难怪章子怡会脱口问出这样的话，你有多久没有演过戏了？结果袁立立刻回击道，我在忙着做公益算钱，没时间接戏，账目不对要被抓的。这话明显就是暗讽章子怡的诈捐事件了。结果国际章闻言色变，不敢再多说话。到底是谁阴阳怪气不好说，但袁立的言辞犀利可见一斑。以袁立的性格，可能真的难以适应如今的娱乐圈，不如好好珍惜自己的第三段婚姻吧。宋丹丹这些年不再演小品的宋丹丹上了很多综艺，但几乎每次都被众人吐槽。头些年在奇葩说，宋丹丹被吐槽跳脱出辩论的内容，对男辩手进行人身攻击，甚至还攻击人家爸爸，而被攻击的毛东。比赛结束了，卑微的想让他跟自己的父亲道歉。王牌对王牌的猜歌环节，把娱乐当竞技，严肃要求道具师傅惩罚王牌家族3次，让现场气氛一度尴尬到冰点。50公里桃花坞第2季一开播，宋丹丹的领导式发言再次引起观众不适。我觉得这一季我太高兴了，一个比一个听话。节目中的宋丹丹为了跟年轻人打成一片，不惜拿熟人开刀给大家助兴，吐槽汪苏泷不够优秀，李雪琴太懒，吐槽他们事太多。可是哪怕这样，还是有刺头不服管。比如节目中的王传君就直接拒绝宋丹丹的篝火晚会的提议，他觉得自己被强行 push 了。王传君好敢说，还因此上热搜。宋丹丹今年都60多岁了，是北京人艺国家1级话剧演员。由于年龄差距，他跟时下很多综艺节目中的小年轻能打成一片才怪。但是因为不怕尴尬，在节目中真性情，敢说敢做，每次都能给节目带来热度和话题。但是长此以往下去，只怕他自己都忘记做演员的初衷了。
5. 袁姗姗，张小斐火了。关袁姗姗啥事？她咋上热搜了呢？3年前，袁姗姗和张小斐以及其他北电同学一起参加综艺《青春同学会》的录制。当时，袁姗姗趁着张小斐洗澡的功夫，一本正经地问其他男同学：“张小斐真的会打呼噜吗？”像这样没品的问题，男同学们自然不想回答，于是巧妙地避开了这尴尬的话题。但没想到袁姗姗依旧不依不挠，在张小斐洗完澡后，当着男同学的面质问他：“你睡觉到底打不打呼噜？”真灵魂拷问，我脚趾头已经可以抠出一室三厅了。然而，在张小斐已经澄清自己不打呼噜后，袁姗姗又来了一句：“打呼噜怎么了？又不犯罪。你说了，这是控制不了的，没事，别放在心上，找一个比你呼噜声大的男朋友就好了。”也就是张小斐脾气好，没对他当场冷脸。这样的事情无独有偶。当初在参加湖南卫视某综艺时，在文物修复师再三强调拿器物要托底的情况下，袁姗姗依旧用3根手指头捏着文物的一段处。旁边的明星看着他的行为，也是吓得心惊胆战，连忙对他说：“你小心着点呐，等会拿断了。”谁知这时的袁姗姗语出惊人道：“没事，还可以再修复。”几乎不出意外，节目播出后，袁姗姗这种理所当然的态度成功激起众怒。这显然已经不是情商的问题了，这是素质的问题。所以说，就算马甲线练得再好，没有素质，什么都是空谈。以上这几位明星，你认为谁是真性情，谁是情商低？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欢迎大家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